开拓，这个给你。没有。拿回去。拿着。拿着。何欣，你回来了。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为什么在这儿？关你什么事儿？我又不是来找你的。梁耀年呢？他不在这儿。你回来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宁贵人事儿多，忙着呢，哪有空理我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听不懂吗？听不懂就算了。你知不知道梁永年去哪儿了？我找他有事儿。他要么在宿舍，要么在方氏集团。你找他干嘛？你管我找他干嘛？你知不知道为什么梁永年和淼淼分手？这事你问他俩去啊，问我干嘛？我就是问了他们很多次了。他们都不告诉我，所以才问你的。他们不说，就是不想告诉你。时间管别人，还不如管管你自己。我自己怎么了？我有什么好管的？你智商有问题吗？这都听不懂。你骂谁呢？你没头没尾的，我肯定听不懂啊。反正我已经被你拒绝了，跟你没什么好说。那你就别说了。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今天回的，今天回的。怎么你们每个人见到我都问同样的问题？真的是烦都要烦死了，早知道就不搞什么惊喜了。你一回来脾气就这么大，见到开拓了？那除了他，还能有谁把我气成这样啊？他口是心非也不是一两天的事了，你不是早就习惯了吗？那他也不能说我智商有问题啊，毕竟我这么聪明。你要说人家脑子有坑呢。我什么时候说他脑子有坑了？说的是你脑子有坑吧？那些番薯干、保健品、蜂蜜，都是他寄的。我什么也没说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先撤了。哎，等一等一下，我有正事要问你。又有什么事？淼淼的事儿呗。之前我忙才让你随便敷衍过去了，现在你必须要告诉我到底什么原因。原因对于现在的淼淼来说并不重要，你也看到了他现在过得多忙碌多充实。既然我也没办法给他帮助，也没必要再去打扰他，让他全心全意做自己的事。可是你们……星星，我想给淼淼一点空间，让他知道他自己本身有多优秀，并不是所有的改变都是因为我。但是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可能淼淼不会原谅你？每天，我都在想。好了，我先走了。
哎，你怎么突然回来了？有件事想请教你一下。什么事啊？我妈当年那个项目的设计图现在在哪儿啊？你给我的那个盒子里面也没有。你等我一下。你为什么把这张图纸藏起来啊？我总觉得是这个项目害了你妈妈。本来是想把它烧掉的，但是又怕那样你妈会生气。妈走了以后，除了我房间那张生日的照片，其他的全都不见了。我还以为是你把他们都处理掉了。我只是把不敢看到的东西都藏在了角落里。